哦，他负责的是微积分。各位评审老师、各位同学以及在场工作人员，大家好，我是机械系2A 的张玉佳同学。然后等下报告的是课程代码，课程是机械，不，课程是微积分1，然后我的教授是张建宏老师。好，这些就是我等一下要报告的内容，有当 TA 的缘由，然后教学的内容跟瓶颈解决问题，还有我的工作及感想跟等一下的 Q&A。我为什么会当 TA？ 第一，我当然喜欢微积分，当然喜欢微积分之后还不够，要喜欢教同学。没有教同学把自己的东西分享出去，就不符合当 TA 的工作。再来，当那个教完同学，同学当然就是，让同学有一个不让微积分成为他的困难。再来，这个还不够，还需要老师的支持。老师如果选上你，你才有 TA 的这个工作。所以我蛮感谢我的老师有给我一个这个工作，可以让我参与 TA 这个经验。好，在上课的时候，第一要先讲原理，因为原理不懂，什么东西都不用说了。再来，有原理就有公式，公式当然也不是死背，你要把原理讲得非常详细，让他们慢慢去吸收，慢慢吸收。一堂课就算讲了2个原理，还是会吸收的，所以不急不快。微积分就是要慢慢的吸收，像极限里面的洛必达定理，微分里面的圈落，还有积分里面的积分表格，这些就是上学期的最主要大纲。再来，讲完原理，公式也都推导完了，加深了印象，就来练习题目。练习题目之前，绝对不是跟他讲说题目下去就直接算，你要先跟他讲说解题的技巧、极限的技巧、微分里面的圈落，还有积分里面的所有的技巧，你要先全部都讲完。讲完之后，再来继续练习题目。练习题目完之后呢，当然也是要测验一下。我也知道大家遇到测验，当然就是一个很困难的地方点。可是我的想法是，你就算没有测验，你还是让他也是要表达说他到底不会在哪里。所以我第一次考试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假设你全部都空白，我还是把详解写给你。可是这句话讲出来就不得了，近40%的同学，他几乎是交白卷。所以我改了一份考卷之后，我后悔讲的那一句话。可是考了1次之后，我就不信他们对微积分还会有障碍，我就考了第2次。第2次还是一样，第3次呢还是一样。到了第4次之后，我发觉我的墨水越来越少，可是我在写讲解的时候，笔记越写越少。然后在于之后的回馈单，他们给我这个回馈，助教人很好，助教的红笔墨水在我考卷贡献了不少。因为每一张考卷下来，如果你是空白的来，空白的回去，我觉得没有意义。你要花点心思在他身上，让他觉得说，其实并不难，让他慢慢的去理解说，这是可以慢慢的透过学习。因为我的学生大致上几乎大学生嘛，谁不爱玩？可是爱玩你就要有本事让这一科过，对。好，再来，考完之后就是详解。详解当然不是随便讲讲就结束了，详解之后当然就是抄笔记。到最后我的评比后面会有一个叫做笔记本，笔记本就是你要写你的作业、课堂笔记、
或者是你觉得哪里有问题，然后写下来的笔记本做一个依据。像这是我写的详解，我会把它放在 FB 里面，这是作业的。我每一堂课后面大致上都会有一个实体的作业，然后因为有些人程度不一样，所以我就把上面的所有详解全部都写在这上面，然后有一些重要的地方都会用不同笔下去做整理，然后在考前一定当然就是要复习模拟考试题。我会把我的所有模拟考试题用不同颜色的笔写，然后把重点全部都写出来。这个他们主要是要这个，可是放上去绝对不会有人看，你一定要在课堂上讲，不然还是一样。再来，我遇到的瓶颈就是刚开始大家都排斥微积分，这个排斥同等于说我来签到，我来点名就可以了。然后对于刚开始的态度是，反正助教管不了成绩那么多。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可是我也感谢老师给我的10%的成绩评比，让他慢慢去理解说，其实微积分这个不是那么难。好，再来就是他们的回馈里面，就有人会说，发现微积分其实并不难。我要透过我的实际行动，让他在考卷上感觉到我是真的是用心在他们的课堂上，所以他们会渐渐的开始花心思在这个上面。好，再遇到困难就是题目一问再问，你会觉得很烦，烦到最后你根本不想理。是我觉得，因为花心思在上面，当然就是会有问题吧，会有问题，到最后我就把它放在笔里面。放完了之后，当然给了详解，嘛是看无，看无嘛是看无，到最后我就把每班的会出错的问题全部写出来，每一份作业或每一份考试都有一个重点整理，然后把上班的全部都贴在 FB 上，让他去看到其他人的出错的问题到底在哪里。好，上完之后当然就是会有章节错乱，章节错乱到最后我就备课，拿一本笔记本从头写到尾，看他问了哪个章节，我再跟他讲说到底是哪个章节出了问题，把重点全部抄给他。再来毕业的工作单，很重要的时间分配，因为要改考卷。然后再来就是要备课，再来要有耐心、细心、用心在同学的心思上，再来就与老师的配合，用 Line， 用 FB， 更重要的是学校的网络大学去配合老师的考程，再来就是要反思检讨自己，透过学习单，透过回馈单，让我反思说到底哪里的章节会有问题，或者是学生到底哪里学不懂。或者是我的上课进度 tempo 太快，或者是怎么之类的。再我的感想就是还蛮感谢老师给我这个机会，然后让我去体验这个毕业的工作，这是我最感谢老师最有一点。好，这个人。请老师跟同学提出问题。我看你有带3个班的，是不是？对。那我有个问题说，你这个3个班的带的时候，你觉得你在当 TA， 你觉得有哪些是一样的问题，然后还有是不一样的问题？有没有不一样的问题？就是每个是他个别的，只是那个系的学生特别的问题，都是这样，还是说他们都是一样？3班都是一样？当然不会一样，因为3个班级有些像假设有10个会排斥微积分，那就代表1个班就会排斥微积分，所以上课的程度就是反正老师上课跳过就跳过，轻松手。然后可是有一些班级是老师上课不懂，助教就是拿来问的。可是有些班级有一个班级是我最令我惊讶，就是他们刚开始超级排斥微积分，就是我上课点完名之后，好就结束了。然后在于考试，他们班有进达6成都是空白，然后写了详解之后，就是要花2-3个小时写那个详解。写完第1次、第2次、第3次，他们渐渐觉得其实感觉这样对不起助教，然后就花心思在那个微积分上。然后渐渐，可是他们班成绩是爬升幅度最快，就是他们的到最后，假设他有3个阶层，他们班的阶层到最后是到最上面那个阶层。到于现在还在那个阶层，还没有掉过。对。
这是3个班一起上一个时段而已，还是？不是，3个时段上。3个时段上课。嗯哼。然后我想要问的是说，你一个班大概就是3个小时左右吗？还是2个小时？2个小时。1周2个小时。对。那我想要问的是，因为我有听到说你做的有，要复习它的内容，然后要讲解，又要习题，课后还要出习题。我在想说，一个老师他上课的时候也是这一些，然后我不知道你怎么2小时的时间，然后跟老师白天3小时这样子的重复，是你会删掉一些内容呢，还是怎么样？那会不会跟老师讲的是重叠的之类的？因为老师最主要是讲说他原本的原理，可是他们主要是要实际操作，所以我注重的是在于实际操作那些例题的上面。就像解题技巧，要先跟他们讲说到底怎么解题，或者是透过不断的练习，让他们知道说大概常出错的地方是在哪里。对，我的想法也是说，你的加强就是演练的部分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只是说，听到你讲了很多那个，然后我在想说，跟老师的讲解差在哪，而且我听到最后你还有一个是帮他们勾题目，那跟老师勾的题目又不一样吗？会不一样。那他是做你的题目，还是要做老师的题目？我都会讲，因为老师的题目会有一点点偏深，可是他们深的就是不会。你在讲深的，他们都不会懂。你要先要有最基础的，然后慢慢的爬上去。就是你基础做多，假设一个里面老师的题目要我转2个弯，你要先1个弯讲完，再讲另外1个弯，然后再慢慢的联合，然后再结合老师的题目，这样他们才不会觉得哦，这边学完老师又看不懂。所以我主要想讲就是跟老师的题目慢慢接轨，因为老师讲完原理，当学生的就是让学生自己去发掘那个问题。可是我发现学生不会去发掘那个问题，你要透过一步一步，然后再到达那一步。就是学生目前最大的问题就是不会一步就到那一步。你这样一个礼拜花多少时间？刚开始1个礼拜都是花1天的周末，就是假设礼拜6就是礼拜6全部在改考卷，或者是改他们的一些作业成绩之类的。因为我不想用成绩下去压人家，虽然我的有考试，可是考卷上绝对不会有成绩这个东西，因为成绩不代表你所学到的东西。有些人写了很多，可是就是方法想的东西错误了，或者是理解方法错误，所以导致于他的考卷还是一样一片红。可是如果你打了成绩到最后说啊，反正再怎么考都30几分是没有用。对，所以我的考卷成绩是考卷上面是不会有成绩的。在场的同学有没有人要问问题了？我觉得你这样子，在课后变成着重在解题技巧上，会不会变得有点像补习班那样？就是同学到最后会不会不听老师讲原理，就是只去学怎么解题目，怎么做题目，然后变成有点像解题工具那样，就是只为了成绩而去上你的助教课，而不会想要去了解微积分背后真正的原理跟一些逻辑语言。因为感觉你蛮着重在计算的部分。这方面因为学生的需求有些需求会不一样，所以我只能达到说与老师互相配合，然后他们如果会原理，当然解题技巧就不是问题。可是如果真的不喜欢微积分的，也就只有这样。我主要是什么东西都讲，你吸收了多少是你的，我主要是一个媒介，让你加速吸收而已。对。好，谢谢同学的报告。